芒果豆花，这是那种小圆子吧，芒果、西瓜。这是我们要了1小份虾蟹粥，而且是带蟹膏的。这就是我们慕名而来的老窠豪爽。是到潮州的牌坊街，来潮州这里也是慕潮州美食之名而来，来这里逛吃逛吃，找各种美食。韩江天气不错，每次旅行都挺幸运。今天云彩真漂亮。青龙古庙，左转，然后正是这样的吗？我怎么觉得你走的不对啊？请走右侧车道，在红绿灯路口右转。啊？再这么转回去，这没红绿灯啊。就走到这边，看看呗，这是吧？那边不就牌坊街进去了？晃着就来了，是吧？那也可以，那停这个呗。能停车吗？3个小时20块。可以啊，可以呀。可以。咱也逛不了3小时。这是到了潮州的牌坊街，司徒家是长满桂圆的桂圆树，不知道好吃不好吃啊？哟，跑了一只猫咪，踩我，你还问我干什么？跑这里去了。哦，拜拜啊，他是在拜吗？哦，对，拖鞋要搁门口，这是凉场。还有春饼呢，灯展巷春饼，非遗展示地，展示什么呀？石牌巷非遗展示地，哦，一个小展馆是吧？糖水哦，这是糖水小铺啊。这不就有5条人吗？糖水小铺，要不咱们在门口吃？芋泥鲜。木瓜炖桃胶，我觉得这个炸牛奶挺好吃。这有薯条吗？啊，坐在这也可以啊。杨枝甘露可以啊。明白了，扫码点餐。咱尝尝这个潮州的糖水。我要点那个传统豆花。这是什么来着？这叫油炸牛肉丸是吧？哦，尝尝呗。尝尝呗，菜头丸咱尝尝。这样的来了，要不这紧是鸭母面。提手旁一个念，念书的念，念面，鸭母面。面，鸭母面，菜头丸里边有萝卜丝。这刚才咱北京的炸素丸子。这儿等于算是潮州特色是吧？我觉得这个有点汤圆，里面有馅，你看。我闺女的杨枝甘露。炸牛肉丸跟那个煮牛肉丸那个味道不太一样，完全不一样，它皮是酥一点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莲子、鹌鹑蛋。鹌鹑蛋，腌的。我尝一个，汤圆爱吃。凉汤圆，这是豆花儿，甜品豆花儿，这是那种小圆子吧，芒果、西瓜，这个应该是银耳，这是龟苓膏吧，应该，这个应该是西米吧，我尝尝啊。对，看着挺诱人，好好吃啊，是吧？5条人雪花冰，我选的。 5条人海石花，5条人海石花，西瓜、草莓，欠我一块西瓜，还有芒果。它这个叫海石花，看，这个小，就这个小条儿。这是素的，刚才问了一下老板娘，是素的，是萝卜里边还有什么炸的馅儿。他当地人的这种就是日常的点心。但作为咱们来说呢，到这个地方了尝一下。这条牌坊街是集非物质文化遗产、传统工艺、特色小吃等为一体的文化古街。这个是鲜的，对吗？次景晨光，一共22座牌了。在这里，中式明清的石牌坊与两侧南洋风味的骑楼互相映衬。这家叫瑞记砂锅粥，在这儿吃的虾蟹粥真的很好吃。凤凰炸豆腐是吧？酸辣的。这是我们要了1小份虾蟹粥，而且是带蟹膏的，这是最小份的。他说我们2个人就足足的够，非常新鲜，而且这个肉特别饱满，100块钱1小份，我们觉得还感觉不够，非常新鲜。潮州的美食太多了，吃不过来。美记甲科买到还挺密集的哈，你看看。啊，这就是手打牛肉丸，对。上央市进春晚。在2006年的时候，潮州市启动牌坊街修复工程，
工程修复了古牌坊，一共有22座。在这里呢，形成了一个反映潮州历史风貌、人文环境和经济生活的古城文化旅游中心。豪爽和翻鲨鱼，走，咱们尝尝这里的豪爽。你好，点餐。这就是我们慕名而来的老科豪爽，它这个蚝，你看特别饱满，感觉都要爆浆的感觉似的。而且满满的一碗全部都是蚝肉，这里给大家剥了皮这样吃，多爽呀！在北京吃不到这种。对呀，对呀。豪爽是40，我觉得还是。看看价钱，这一碗40。你要吃那种生蚝，一般一沓就得30多吧。但这一城全是。这个40块钱吃到爽，这真是。潮州吃饭就是每家店就少要点，绝对爆浆。然后多吃几家，尝尝各种各样的美食。4个人要2人份，然后能多吃几家，好好吃，特别鲜。对。好吃吧？能吃都吃了，其他都差不多了，还挺实惠的，40一个，2盘吃。这个哈，咬开看看。豪爽加上爱吃。这里是加了香菜是吧？对啊，好像还有一点胡椒粉似的，我觉得。但是尝不出香菜的味儿，是吧？翻鲨鱼，用芋头做的。对，绿土芋头。潮州的这条牌坊街，虽然很多建筑都是后来翻建的，但是这里是充满了潮州的特色。我们在这里也找到了很多的美食，非常的开心。所以我觉得第一次来到潮汕牌坊街，还是值得来这里玩一玩、逛一逛的。这里的风景、建筑都是非常独特的，只是这里美食的价位还可以，挺实惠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